看我跟富婆怎么玩心眼。哎，今天晚上在酒桌上你就不要喝其他水了，就喝这个天然苏打水，它也叫苏兑水呢。不是，啥叫苏兑水啊？跟我平时买的这个苏打水不一样吗？不一样，你平时买那些苏打水都是勾兑的，这个呢我给你做个实验。你看现在平时喝多了哈，胃里边都特别难受，你别看它是透明的，其实你看一下哈，这个时候它是酸性的，它的 pH 值哈，它是在5.0左右。这个时候呢，你感觉到口干呀、口渴呀，想来口水。你看来口纯净水，它里边是不是没有任何变化？它这个只是相当于把胃里的酒哈给稀释了。但是呢，这个时候如果咱能来上一瓶这种天然的苏打水，你看，它一下就把咱胃里的酸给中和了。主要它这个水呢是一个高丝型的天然苏打水，你看 pH 值哈能达到8.8左右，而且人家的配料表里边哈就只有天然的苏打水。像你们男人哈，天天大鱼大肉，没事就喜欢喝一杯的哈，更应该喝这种水。而且现在买四箱更划算了，其实算下来跟普通水差不多钱。记住哈，等会儿酒桌上你不要喝其他水了，就喝这个，身体可是自己的哈，懂了吗？哦，去吧。